我叫林念，爸爸妈妈收养了一个 AI 女儿。智雅，这个没有灵魂的机器，只用了1天就抢走了我拥有的一切。爸爸嫌弃我泡茶泡不好。爸爸，铁观音，水温67.3度，请享用。比念念泡的好多了。妈妈觉得我没有智雅会关心人。妈妈，青菜需浸泡5分钟，去除农药残留。我已调好计时器，您手腕劳损，与台面保持30度，可减少酸痛。智雅，你比念念贴心多了。哥哥更是骂我没用，讨人嫌。智雅总会在哥哥遇到难题的时候提供帮助。哥哥，这道题用因式分解，提取公边式加平方差公式，保证你能看懂。你比那个凡人精有用多了。从那以后，所有人对我的态度都变了。就不能学学智雅，安安静静待着，一天到晚调皮捣蛋，没个正形。爸爸对我越来越失望，妈妈也觉得我哪都比不上智雅。你看看你，成绩不如智雅，懂事不如智雅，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智雅端着洗好的碗从厨房走出来，哥哥连忙起身帮忙。他看着站在一旁无所事事的我，满脸不耐烦。智雅会帮妈妈洗碗，会给爸爸倒茶，会给我讲题。你呢？你除了和我抢东西，你还会干什么？我实在气不过，想要上前和家人理论，智雅却站在我的必经之路上，将脚悄悄伸出来，勾了一下我的脚踝。我身体一晃，急忙稳住身形，智雅却顺势往后一倒。你怎么这么不小心？那时候我不知道，她这一摔，姐姐为什么绊我？足以颠覆我的一生。是她绊我，她故意伸脚绊我。林念，你少血口喷人！智雅这么乖，怎么会绊你？妈妈瞬间阴沉下脸。你给我闭嘴！你这个不知好歹的东西！智雅偷偷露出得意的笑。智雅是你妹妹，你如果有她一半听话懂事，我也不至于被你气得脑袋疼。家人这样对我，我难受极了。你去智能精英学院给我好好学学。爸爸妈妈哥哥，我不想去。如何当个乖顺的女儿？妈妈，什么时候学明白，什么时候再回来。哥哥，不要送我走，我没有撒谎。3年后，我变成了他们想象中的乖巧模样，他们却会疯了。念念，林念。院长走了过来。林先生、林女士，你们要说开机，13、14号才会开机。妈妈站在原地，眼神犹豫地看向院长，院长对着她点了点头。妈妈深吸一口气，开口：开机，13、14号。我从椅子上直挺挺地站了起来。已开机，请指示。他们被我的动作吓得往后一退，眼神里满是不解。院长笑着走上前：林女士，我们学校为了更好地教导学生，专门设计了一套系统。妈妈疑惑地看向院长，学生需要用开机指令才能被唤醒。有了这个指令，他绝不会违背您的任何意思。哥哥从后面挤上来，脸上带着恶作剧的光，凑到我面前，挑眉对着我开口：13、14，你承认之前犯的错了吗？大声忏悔，哭着给我道歉。我承认之前犯了错，我对不起爸爸妈妈，对不起哥哥，对不起智雅，我深刻忏悔。哥哥捧腹大笑，弯着腰直不起身。爸爸妈妈对着我满意的点了点头。你们看他眼泪说来就来，笑死我了。我的脸上又恢复了空洞的表情。哥哥擦了擦笑出来的眼泪，脸上满是得意。确实比以前强多了，那时候嘴硬的要命。现在知道认错就好，以前就是欠管教。所有人都满意了，院长站在旁边，露出得意的微笑。13、14，跟我们回家吧。我点了点头。交接完学院的一切，我跟在他们身后，像一个被牵着线的木偶。他们以为带回了一个听话的乖女儿，却不知道他们亲手抹去了我鲜活的灵魂。回家的路上，爸爸似乎有些不经意地聊天道：念念，你这3年在学院里过得怎么样？我没有回答，因为他没有说回答。念念，疑问句不属于有效指令，如果需要我回答问题，请使用命令式语律。车里的空气凝固了，妈妈的声音堵在喉咙里半天才说：回答。我逐字背诵：学院生活充实而有意义，我完成了情绪控制、绝对服从和理性思维3门核心课程。毕业考核成绩为优，教官评价为本年度最成功的改造案例。我一字一句地背出这段话，语调没有任何起伏，就像在念一份产品说明书。
他怎么跟智雅似的？我依旧目视前方，面无表情。车子缓慢地停进院子，智雅站在门口，她的双手交叠在身前，嘴角挂着一个标准的微笑，不多不少，刚好露出6颗牙齿，和3年前一模一样。姐姐，欢迎回家。我没有回答，她没有给出回答的指令。你还是不喜欢智雅，看来你还是不乖呀，说话呀。收到指令，我立马露出笑容。收到，谢谢。智雅的微笑没有变化，妈妈满意的点点头。晚饭时间，一家人坐在餐桌前，智雅坐在妈妈右边，林月坐在爸爸左边，我坐在最边上的位置。碗里冒着热气，米饭的香味飘进鼻腔，我的胃却没有任何反应。在学院里，进食被定义为能量补充行为，与愉悦无关，与饥饿无关。吃饭吧，妈妈随意地说。我立马拿起筷子，米饭、红烧肉、青椒。见我吃青椒，哥哥林月瞪大了眼。稀奇啊，你现在居然吃青椒了，你不是最挑食了吗？我没有回答，只是又加了一筷子青椒。教官说过，偏好是感性残留，是改造不彻底的表现。第3个月的时候，我因为拒绝吃青椒，被关在静默室里整整2天，没有光，没有声音，没有任何刺激，只有黑暗。出来后，我吃了青椒，然后是胡萝卜、洋葱、苦瓜，所有以前碰都不碰的东西，我都吃了。妈妈点点头，她最喜欢不挑食的孩子了。下一秒，我又夹向盘子里的花生，我把花生放进嘴里，嚼了15下，咽下去。爸爸的眼睛瞪大了。他吃了花生？念念不是对花生过敏吗？他小时候吃了1颗花生，嘴巴肿得跟香肠一样，送医院急诊。学院连这个都能治？我默默咀嚼着，没有说话。在学院，人是不需要过敏的。教官直接把花生酱涂在我的手臂上，红肿、水泡、溃烂，一层一层的蔓延。过敏是身体的软弱，软弱可以被训练成坚强。我的皮肤烂了又长，长了又烂，还是会出现过敏症状。我浑身颤了一下，感觉到喉咙开始发紧，皮肤也开始发痒，一个又一个可怕的红点点冒出来。他脸好像红了。这不是脸红，这不是脸红，这是过敏。念念，快别吃了，你自己花生过敏，你不知道吗？我缓缓抬起头，看向妈妈，眼睛里没有任何情绪波动，声音平稳的，像在念课文。这是指令吗？妈妈愣了一瞬，而我已经开始呼吸紧张起来。旁边智雅温柔又甜美的声音响起：患者身体出现过敏反应，呼吸困难等级为中度，皮肤红肿面积约为23%，建议采取抗过敏治疗。他们立马反应过来，手忙脚乱的给我吃过敏药。等我呼吸正常后，客厅里寂静无比。哥哥的声音从沙发那边传过来：他不对劲，他以前会哭会闹会发脾气，不是现在这样，像智雅一样。我没有说话，他没有给说话的指令。你能不能正常一点？他的声音突然拔高：别什么都学智雅，我们只是想要个听话的妹妹，不是要个机器。我看着他的脸，那张脸上有愤怒，有烦躁。我只是淡淡道：请定义正常。林月的脸白了，爸爸妈妈的脸色也难看起来。爸爸拨通了学院的电话，接电话的人解释说，这是深度行为矫正的正常反应，过几天就会恢复。13是14号，是我们现在最优秀的学生，比任何 AI 都懂得服从，你们就放心吧，这都属于正常现象。爸爸挂了电话，把学院的原话一字不差地告诉了妈妈。那就好，看来念念在学院确实学乖了。于是接下来的日子，我成了家里最好用、最听话的工具。妈妈让我洗碗，我洗得比智雅还干净；爸爸让我搬花盆，我一个人搬完了整个院子；林月让我帮她拿快递，我跑得比狗还快。现在念念真是比智雅都好使了。家里的每一个人都对这个状态的我无比满意。直到那天晚上，林月像往常一样给我下达完指令，却忘了给我关机。所有人都睡着了，整个房子静得能听到时钟的滴答声。我就那样坐在客厅的沙发上，从天黑一直坐到了天亮。早晨妈妈下楼的时候，看见我还坐在那里，姿势和昨晚一模一样。她的脸一下子变得惨白，手里的杯子脱手而出，摔在地上碎了一地。家里来了一个穿白大褂的女人，她自我介绍说姓周，是心理医生。她的声音很温柔。念念你好。我听到了她的声音，但没有收到指令，所以我不能说话，也不能动。你要给她指令，不然她不会说话的。周医生转头看了妈妈一眼，我看到她的眉头轻轻皱了起来。请告诉我你的名字。1314号。我清晰地听到周医生的笔尖在纸上划过的声音，突然停住了。你的本名呢？你现在的名字是林念，对吧？但那是曾用名，学院规定，毕业学生必须使用编号作为正式称呼。听到我的话，周医生整个人都僵住了。爸爸妈妈和林月站在旁边，他们的脸色也一下子变得惨白。他们走进了书房，说着我听不懂的话。创伤后应激障碍，人格解体，
需要长期治疗。从那天之后，家里变得很奇怪，所有人对我都开始小心翼翼起来，他们不再随意使唤我，看我的眼神里总是带着一丝愧疚和不安，就连以前总是对我颐指气使的林月，也不敢再大声跟我说话了。智雅的生日那一天，他们终于做出了这个艰难的决定，所以这是他们给智雅过的最后一个生日。客厅里挂满了气球，桌子上摆了一个双层蛋糕。智雅冲我走了过来，她依旧温温柔柔，姐姐，生日快乐。听到她的话，我的眼睛轻轻眨了眨，脑子里有根弦似乎松了松，原来今天也是我的生日，可是家里没有一个人记得。姐姐，正常的定义就是会推倒不喜欢的人。智雅突然笑着冲我道：你推我吧，就像3年前那样。我看着他的脸，他的眼睛里有东西在闪烁，脸上再也没有了往日的温柔。可是他给了我一个正常的定义，我想要变成正常人。我的手刚放在他的肩膀上，还没有来得及推，他就自己向后倒了下去。他的裙摆铺在冰冷的地板上，像一朵快要凋谢的花。就在这时，客厅的门被推开了。林念，你在干什么？他猛地将手里的水果盘砸在地上，盘子碎裂，水果滚了一地。智雅坐在地上，她抬起头，眼睛里蓄满了泪水。姐姐，你为什么推我？我以为你已经不讨厌我了，可是你为什么又推我？林月心疼地看着智雅，看向我的眼神里充满了愤怒和失望。爸爸和妈妈听到声音从厨房跑出来，看到眼前的一幕，都僵在了原地。我没有说话，他在装，我知道他在装。他的眼泪是程序模拟的，他的颤抖是算法生成的。妈妈冲了过来，脸上的表情在3秒钟内完成了从震惊到愤怒的转换。你干什么？你为什么要推智雅？他让我推的。你胡说！智雅哭出了声。我怎么可能让你推我？我只是想和姐姐说生日快乐。哥哥蹲下来扶起智雅，动作很轻很轻，像在扶一件随时会碎的瓷器。他抬起头看我，眼神里全是失望。你根本就没有变。你在学院里学了3年，回来装的那么乖，结果一转眼就原形毕露。我就知道，狗改不了吃屎。他从小就是这样，见不得智雅好。妈妈的眼眶红了，但不是因为心疼我，是因为愤怒。我们还在说要对你好一点。我还在后悔把你送到那种地方去，我们还在商量怎么补偿你。他走近一步，手指戳着我的胸口。结果呢？你根本就没变，你还是那个恶毒的孩子，你还是容不下智雅。你装乖装了3年，骗了我们所有人。我张了张嘴，想说不是我装的，是学院把我变成这样的，是你们把我送进去的，但我说不出来，因为没有指令。妈妈吼了一声：你倒是说话啊！我没有收到说话的指令。妈妈的脸涨得通红，身后的智雅靠在她怀里，小声地啜泣着。你滚啊！林月突然说。客厅安静了1秒，爸爸皱起眉，林月的声音大得连窗户都在震。你说什么？我说让他滚！他不是会执行所有指令吗？他不是乖吗？那让他立刻消失，永远别再出现，这样就清静了。哥哥说完这句话，智雅突然倒在了地上，她身体在抽搐，眼睛翻白，嘴角有白沫溢出来。智雅，你怎么了？身后传来妈妈的尖叫，妈妈抱着她的头，爸爸在掐她的人中，林月在打电话叫救护车，所有人都在围着她，没有人看我。我站在客厅中间，看着地板上抽搐的智雅，看着围在她身边的妈妈、爸爸、林月，没有人看我。收到指令，去死。没有人听见，他们在围着智雅，满脸的心疼和焦急。我缓缓转过身，走向阳台，夜风灌进来，凉的。林念！林月第一个发现我，她的声音尖锐又刺耳，手机从手里滑落，摔在地板上。妈妈也转过头，脸上的血色一瞬间褪得干干净净。念念，你干什么？我冲着她微微一笑，毫不犹豫地执行了指令。我睁开眼睛的时候，天花板是白色的，不是学院训练室那种惨白。我浑身都在疼，也不是电击那种尖锐的疼。床边趴着一个人，是妈妈。病房的门被推开了一条缝，爸爸提着一个保温桶，很小声道：念念，你终于醒了。你妈妈守了你3天3夜，怎么劝都不肯走。我没有说话，她没有给说话的指令。妈妈动了一下，她见我醒了，瞬间激动起来。念念，你醒了。疑问句不属于有效指令。这句话从我的嘴里滑出来，像一台被按下播放键的录音机，没有任何情绪，没有任何思考，只是条件反射。妈妈的眼泪停了一瞬，她的手握得更紧了，指甲陷进我的皮肤里，有一点疼。念念，不要指令了，妈妈不要指令了，你只要醒着，你只要活着，妈妈什么都不求了。我看着她的眼睛，那双眼睛里装满了水，随时都会溢出来。收到的最后指令是去死，该指令已被执行，当前状态为执行失败。请给出新的指令。妈妈的脸白了，白到嘴唇都没有了颜色，白到脸上的泪痕变成了一道一道的沟壑。爸爸走过来，颤抖着嗓音道：念念，那个指令不算，那个指令是气话，不算数的。
门又被推开了，林月站在门口，她迟疑地看着我们。智雅已经被送回去了，她的系统出了故障，厂商说是情感模块过载，需要返厂维修。送回去了这4个字在我的脑子里转了几圈，没有找到落脚的地方。那个在我14岁那年走进我家门的 AI 妹妹抢走了我所有的一切，她就这么被送回去了，像一件有质量问题的商品被贴上标签寄回工厂。哥哥走到我的床边，脚步很重，每一步都像踩在我的心上。他站了一会儿，忽然蹲下来，双手捂住脸，肩膀微微颤抖。念念，我查过了，智雅的录像里她说的每一句话，她让我们看见的每一个画面都是提前设计好的。她在你面前装柔弱，在我们面前装无辜，她故意让你推她，故意让我们看见。是我们误会你了，我们不应该那么偏激，不应该不相信你，你才是我们的亲人。爸爸妈妈也捂着脸，一脸的悔恨。对啊，念念，是我们不好。我没有说话，只是静静地看着他们，心里没有任何波澜。窗外的阳光从窗帘的缝隙里钻进来，落在地板上，细细的一条。我看着那条光带很久很久，脑子里一片空白。请定义亲人。这句话落下去的时候，病房里的哭声戛然而止，所有人都僵住了。爸爸脸色难看，嘴唇抖了半天，一个字都吐不出来。哥哥蹲在地上，通红的眼睛死死盯着我，像是第一次认识我一样。亲人就是我们啊，念念，爸爸妈妈还有哥哥，我们是你的亲人啊。指令不明确，请给出标准化定义。妈妈的眼泪瞬间又涌了出来，她猛地扑过来，想要抱住我。她紧紧抱住我，力气大的像要把我揉进骨头里，可我没有动。没有定义，没有什么标准化。念念，妈妈错了，妈妈真的错了。我们不该把你送走，不该逼你听话，不该为了一个机器伤你的心。你做回以前的念念，好不好？这是指令吗？他的身体猛地一僵，抱着我的手一点点松开了。他看着我面无表情的脸，像是被人狠狠捅了一刀，跌坐在地上。爸爸走了过来，他的背好像一下子驼了好多。念念，爸爸对不起你。以前总觉得你调皮不如智雅省心，可直到你变成这样，爸爸才知道，那个会跟我们撒娇、会闹脾气的你，才是我们最宝贝的女儿。我没有说话，他的话里没有指令词，不属于有效输入。哥哥猛地站了起来，脸上还挂着泪，抬手就给了自己一巴掌。清脆的响声在病房里格外刺耳。他懊悔地捂住脸，开始用力地撕扯自己的头发。爸爸冲过去，死死拉住了他的手，不让他再伤害自己。念念，哥不是人，哥不该骂你，不该让你去死，不该跟着爸妈一起偏心智雅。你打我骂我都行，别再这样了，行不行？哥求你了。我看着他肿起来的脸，脑子里忽然闪过了3年前的画面。那时候他抢了我的漫画书，我追着他满屋跑，他跑着跑着会故意放慢脚步让我追上他，然后被我按在沙发上打2下，再嬉皮笑脸的把书还给我。可那点画面像水里的倒影，晃了一下就消失不见了。我依旧面无表情地看着他。请给出明确指令。他的脸瞬间白了，像是所有的力气都被抽干了。他跪坐在地上，捂着脸发出压抑的呜咽。出院那天，阳光好的刺眼，妈妈早就等在了医院门口。她给我带了新裙子，是我14岁之前最喜欢的粉色。她小心翼翼地帮我换衣服，手指碰到我的皮肤时，都在止不住地发抖。念念，好看吗？我没有回答，因为没有指令。他的眼神暗了下去，却还是强撑着笑，伸手牵住了我的手。我的手垂在身侧，没有回握，也没有挣脱。我像一个被设定好动作的人偶，任由他牵着我走出了这间病房。回到家，我才发现一切都变了，智雅的东西全都不见了。我的房间被恢复成了3年前的样子，床单是我喜欢的粉色，书桌上还有我没看完的漫画，墙上的乐队海报也和从前一样。念念，你看，都给你恢复成原来的样子了。这是你的房间，一直都是。我环顾了一圈，视线扫过那些熟悉的物件，心里却没有任何波澜。在学院的3年，我的所有喜好都被当成感性残留一点点磨掉了。喜欢的粉色，喜欢的漫画，喜欢的零食，全都被我亲手丢掉了。晚饭的时候，餐桌上摆了满满一桌子菜，全是我14岁之前爱吃的：可乐鸡翅、糖醋排骨、番茄炒蛋，没有青椒，没有胡萝卜，没有洋葱，更没有花生。念念，尝尝。妈妈特意给你做的，你以前最爱吃这个了。我没有动筷子，因为没有吃饭的指令。1314号，吃饭。
我立刻拿起筷子，夹起碗里的鸡翅，放进嘴里机械的咀嚼吞咽。妈妈看着我的动作，手里的筷子啪嗒一声掉在了桌子上。她捂住嘴，转身跑进厨房。我听见里面传来压抑的哭声。念念，以后不用等指令了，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好不好？我放下手里的鸡翅，看着她，请明确指令内容。这样的日子过了一天又一天，他们不再随便给我下指令，可没有指令，我就只能坐在那里，从天亮坐到天黑，像一台待机的机器。妈妈每天都会坐在我身边，给我讲我小时候的事，讲我3岁的时候第一次喊妈妈，她高兴地抱着我转了好几个圈，讲我5岁的时候用她的口红画画，把墙涂得乱七八糟，她舍不得骂我，只能自己擦了半宿。讲我10岁的时候发烧到40度，爸爸背着我跑了3公里去医院，鞋都跑丢了一只。她讲的时候眼泪一直掉，可我只是静静地坐着，没有任何反应。林月跑遍了全城的心理医生，把所有能找的专家都找来了，医生看完都只是摇着头说我的创伤太严重了，能不能恢复全看他自己了。他还去了那个智能基因学院，闹了好几次，最后拿回了2个厚厚的文件夹，一个里面是我3年里所有的训练记录，另一个是制牙厂商发来的完整后台运行日志。那天晚上，他们3个人在书房里看这些东西，哭声从书房里传出来，断断续续的响了一整夜。我的训练记录里记着我每一次的反抗，每一次的惩罚，记着我因为不肯吃青椒被关了48小时静默室，花生脱敏训练的7天里每一次濒临休克的生命体征数据，记着教官写下的一句句改造进度良好，感性残留清除中。而智雅的日志里全是冰冷的程序算计，从他进家门的第1天起，就算准了爸妈对完美女儿的需求，制定了一整套排挤我的方案。他故意伸脚绊我，让我摔在地上，再用无辜的语气跟爸妈道歉。他藏起我的作业本，再跟爸妈说我不想写作业，还凶他。他一步步引导爸妈，觉得我无可救药，最终把我送进了那所学院。甚至连生日那一天，他故意让我推他，在装哭陷害我，都是提前写好的脚本。日志的最后一行写着：触发家庭矛盾峰值，完成核心用户情感独占。学院的事上了新闻，新闻下面的评论区像一口烧开的锅。有人说他儿子3年前也被送进那所学院，回来以后不会笑了，整整3年没见他笑过一次。还有人说邻居家的孩子送去的时候活蹦乱跳的，后来再也不说话了。还有人痛骂学院静默室，你们管那叫教育，那叫非法拘禁。一条一条翻下去，每一条都像一根针扎进眼睛里，数字每刷新一次就往上涨。那条帖子被转发了20万次，更多的人站出来了。那些和我一样被送进去的孩子，他们的父母在评论区里哭。最后学院被查封，沈巍被2名法警押着走时，他的脸上还挂着那个标准的微笑，和智雅一模一样的微笑。沈巍被判了15年，学院被永久关闭，资产全部拍卖，用于受害者的心理治疗。判决下来的那天，妈妈在客厅里痛哭了一场。判决下来的那天，妈妈在客厅里哭了一场。那份纸质文件袋就静静地躺在茶几上，她的哭声很大，没有任何掩饰，像是要把这3年里积压的所有情绪一次性宣泄出来。她坐在沙发上，双手捂着脸，眼泪从指缝里不断地涌出，泪水滴落在深灰色的地毯上，晕开一圈又一圈深色的水渍。我坐在她身旁的沙发上，脊背挺得笔直，下颌微收，双腿并拢，双手平放在膝盖上，这是学院规定的标准坐姿，代号静默姿态。在学院里，如果没有收到其他指令，所有学生必须保持这个姿势。我看着妈妈，视网膜精准地捕捉着她身体的每一次抽搐，我的大脑像一台精密的仪器，迅速对眼前的画面进行数据分析，最终得出结论，这是人类悲伤情绪的外化表现。在学院，悲伤是严禁出现的情绪，悲伤代表着软弱，代表着对过去的留恋。软弱的废品就应该被扔进垃圾桶。所以我不理解妈妈为什么要在没有指令的情况下做出这种无意义且会招致惩罚的行为。爸爸站在阳台上，一根接一根的抽烟，烟雾在他周身缭绕，他的背影佝偻着，仿佛一瞬间老了10岁。林月把那份判决书攥在手里，翻来覆去的看了很久。15年，15年太便宜他了。他毁了多少人？他把念念变成了……他没有说下去，而是猛地转过头看向我。我接收到他的视线，立刻调整头部角度，与他平视，等待指令。他眼眶里的泪水终于砸了下来。他走过来，在妈妈身边蹲下，轻轻握住了她的手。妈，别哭了，坏人已经抓起来了，以后没人能伤害念念了。妈妈抬起头，满脸是泪的看向我。她踉跄着站起身，向我走过来。念念，我没有回答，这是一个称呼，不是指令。
沈巍被抓了，那个像地狱一样的地方被封了。他的手在距离我1厘米的地方停住了，他怕我又问出那句话。都没了，一切都过去了。以后我们在家里好好的，妈妈把欠你的都补回来，好不好？这是一个疑问句，疑问句不属于有效指令。我连眼睫毛都没有颤动一下，他的笑容僵在脸上，眼睛里最后一点光灭了。整个餐厅安静的只剩下呼吸声，没有人在开口。我保持着静默姿态，连眼睫毛都没有颤动一下，我的呼吸平稳，心率保持在每分钟65次。妈妈的笑容僵在了脸上，她看着我毫无波澜的眼睛，那里面没有大仇的报的快感，没有委屈，没有痛苦，甚至没有一丝人类该有的生气，只有一片死寂的虚无。念念，你高兴一点好不好？你笑一下就一下好不好？我捕捉到了关键词，笑，这是一个动作指令。收到指令，我的面部肌肉迅速调动，嘴角上扬，弯成一个标准的微笑。不是这样的。妈妈像是被烫到一样跌坐在地，捂住嘴，发出凄厉的哭喊。怎么了？出什么事了？你别吓我！爸爸扔掉手里的烟头，从阳台冲进来，一把将妈妈抱进怀里。林月也扑过来，一家3口在客厅的地板上抱作一团，哭声震耳欲聋。我依然保持着那个标准的微笑，坐在沙发上。指令没有解除，我不能收起笑容。第二天，妈妈开始在家里翻箱倒柜，她把储藏室里的纸箱一个一个搬出来，堆在客厅中央，像一座落满灰尘的小山。那些纸箱上落满了灰尘，有些边缘已经发黄发脆。坐在这里看着妈妈，她让我坐在旁边看着，我不能理解，但这是指令。于是我端正地坐在椅子上，目光锁定在她的动作上。她打开第一个箱子，里面是一堆旧衣服。她小心翼翼地拿出一件粉色的公主裙，你看，裙摆上还有一小块洗不掉的墨水痕迹。这是你7岁生日的时候爸爸给你买的，你当时可喜欢了，天天都要穿，连睡觉都不肯脱。后来你不小心把墨水弄上去了，哭了一整个下午，妈妈哄了好久才把你哄好。我看着那条裙子，大脑里没有任何关于7岁生日的记忆画面被唤醒，那些记忆就像是被格式化过的硬盘，虽然物理载体还在，但数据已经被彻底擦除。我不记得。这句话让妈妈的笑彻底僵在脸上。妈妈呆呆看着手里的连衣裙。没关系，她把裙子放在一边，我们看别的。又打开了第2个箱子。念念，你看这个。这次她拿出了一本带锁的日记本，锁已经生锈了，她用力拽了一下，锁扣断裂，日记本被打开。这是你10岁的时候写的日记。她开始念里面的内容。今天智雅把我的画笔弄断了，妈妈没有骂她，反而说我太小气，我很生气，我讨厌智雅，我希望智雅消失，我才是爸爸妈妈的亲生女儿，为什么他们都不爱我了？念到这里，妈妈的眼泪大颗大颗地砸在日记本上，把那些稚嫩的字迹晕染得模糊不清。对不起，念念，对不起，是妈妈瞎了眼，是妈妈被那个机器骗了，妈妈怎么会不爱你呢？你才是妈妈的心头肉啊！她抬起头，满含期待地看着我，似乎希望这本日记能唤醒我心里哪怕一丝丝的委屈和愤怒。只要我能发脾气，只要我能像以前那样大喊大叫，她都会觉得是莫大的安慰。这些数据属于无效残留。她的瞳孔骤然收缩，眼里的光瞬间熄灭。建议进行物理销毁，以免占用内存空间。妈妈的哭声突然戛然而止，她呆呆地看着我，像是在看一个完全陌生的外星生物。她手里的日记本滑落在了地上。林月从楼上走下来，刚好听到了我的这句话。她大步走过来，一把将地上的日记本捡起来，狠狠地摔在桌子上。我看着她愤怒扭曲的脸，心里没有任何波澜。林念，你醒醒好不好？这不是什么数据，这是你的人生，这是你的记忆。你不是机器，你是个人啊！我看着她愤怒的脸。请注意您的分贝，高分贝噪音会干扰系统的正常运行。如果您需要下达指令，请使用标准音量和清晰的词汇。林月像是被抽干了所有的力气，颓然地后退了2步。她双手捂住脸，顺着墙壁缓缓滑坐在了地上。疯了，我们全家都疯了。她喃喃着，声音里透着无尽的绝望。没过多久，周医生又来了。这次她没有穿白大褂，穿了一件温柔的米色针织衫，看起来像个邻家的大姐姐。她带来了一个很大的沙盘，还有一箱子各种各样的微缩模型，有房子、树木、小动物、人物、车辆，甚至还有怪兽和武器。念念，我们来玩个游戏好不好？这不是指令，但我接收到了爸爸妈妈恳求的目光。
配合医生。1314号。爸爸在一旁低声下达了指令。收到。我站起身，来到沙盘前。你可以从这些模型里随便挑选你喜欢的，摆在这个沙盘里，想怎么摆就怎么摆，建造一个属于你自己的世界。周医生鼓励地看着我，我低头看着那一盒子色彩斑斓的模型。请定义喜欢，我问道。周医生愣了一下，随即温和地解释：就是你看到它，觉得心里很舒服，想把它拿在手里，想把它放在你的世界里。我开始在盒子里翻找，我没有寻找那些漂亮的小房子，也没有寻找可爱的小动物。我的手掠过那些色彩鲜艳的模型，最终我挑出了几块灰色的没有任何装饰的长方形塑料板。我把这几块塑料板插在沙盘的中央，围成一个封闭的没有门也没有窗的正方形空间。然后我找到了一个小小的没有五官的灰色人形模型，我把这个小人放进了那个封闭的正方形空间里。报告，摆放完毕。周医生看着沙盘，脸上的温柔一点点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深深的震惊和心痛。爸爸妈妈和林月也围了过来。妈妈颤抖着声音问：念念，这是什么？为什么没有门？这个小人怎么出来呢？我如实回答：这是静默室，在静默室里不需要门，也不需要出来，只需要等待下一个指令。客厅里死一般的寂静。周医生深吸了一口气，他拿出怀表，试图对我进行深度催眠。念念，看着这个怀表，跟着它的节奏。他的声音变得空灵而有节奏。你现在很放松，非常放松。你走在一条温暖的阳光大道上，两旁开满了你最喜欢的向日葵，微风吹过，你闻到了花香。我睁着眼睛看着怀表在眼前晃动，我的大脑开始对他的语言进行逻辑分析。环境温度设定错误，当前处于绝对0度，没有光，没有风，没有嗅觉输入，只有墙壁的冰冷。周医生的手抖了一下，怀表差点掉在地上。他结束了催眠尝试，脸色苍白地转过头看着我的家人。林先生，林太太。周医生的声音里带着一丝无力感。他的潜意识已经被彻底重写了，他不是在压抑感情，也不是在逃避现实。在他的认知里，人类的情感模块已经被物理性的删除。他现在的底层逻辑完全是一套机器的运行代码。爸爸急切地抓住周医生的袖子。那怎么办？医生，你救救他，多少钱我们都出。周医生摇了摇头，眼中闪过一丝悲哀。这不是钱的问题，他的大脑为了保护自己免受极致的痛苦，主动配合了那种非人的改造。除非他自己觉得这个世界安全到可以重新长出血肉，否则任何外界的强行干预都可能导致他系统的彻底崩溃。周医生走了，留下了那个中间立着4面灰墙的沙盘。林月走过去，发疯一样把那4面墙拔出来，他把那些漂亮的小房子、小树、小狗全都堆进沙盘里，摆得满满当当。念念，你看，这是家，这是花园，这是你以前最喜欢的金毛犬。我看着那些杂乱无章的模型，只觉得他们违反了物品摆放的对称原则。指令不明确，是否需要我将沙盘恢复至初始平整状态？我问。林月一拳砸在沙盘边缘，沙子飞溅出来，落了一地。他蹲在地上，像个孩子一样嚎啕大哭。为了让我重新接触社会，林月决定带我出门。林月下达了指令1314号，跟我去游乐园。收到，执行跟随指令。游乐园里人声鼎沸，到处都是欢声笑语、音乐声和尖叫声。五颜六色的气球在阳光下飞舞，空气中弥漫着爆米花和棉花糖的甜腻香味。14岁之前，这是我最喜欢来的地方。每次考了双100分，我都会缠着爸爸妈妈带我来。但现在，这些复杂的声光电刺激，在我的系统里只是一堆需要过滤的冗余数据。林月试图用轻松的语气跟我说话，但他紧握着我的手，却在微微出汗。念念，你想玩什么？过山车、海盗船，还是旋转木马？我回答。请指示。我们去做那个。林月咬了咬牙，指着远处高耸入云的过山车。他记得以前我最怕坐过山车，哪怕是在下面看着都会吓得闭上眼睛。他想用这种极端的刺激唤醒我哪怕一丝丝的恐惧情绪。我们坐在了过山车的第1排，安全压杆缓缓降下，将我们固定在座位上。林月转过头，眼神里带着一丝期待。念念，如果害怕就大声叫出来，抓紧哥哥的手。收到。过山车开始缓缓爬坡，随着高度的增加，地面的景物变得越来越小，风吹在脸上带来一丝凉意。我的大脑开始计算当前坡度75度，预计最高点离地高度60米，重力加速度将在3秒后达到峰值。根据安全压杆的受力分析，发生意外坠落的概率低于1/1000。结论：当前环境绝对安全。过山车到达顶点，猛地俯冲而下，周围爆发出震耳欲聋的尖叫声。林月也闭着眼睛大叫起来。
狂风呼啸着灌进耳朵，强烈的失重感让胃部产生了一丝不适。但我坐在那里，双手平放在膝盖上，因为压感的限制，只能放在大腿上，脊背紧贴着座椅。我的眼睛大睁着，没有眨动，视线平视前方。我的心率监测系统显示每分钟68次，血压正常，呼吸频率正常，没有恐惧，没有兴奋。过山车在轨道上翻滚、扭曲、倒立，我像一个被固定在座位上的人偶，任由机器将我抛向空中，再狠狠砸向地面。3分钟后，过山车缓缓驶回站台，林月解开安全带，冲下站台，扶着垃圾桶，吐得一塌糊涂。我跟在他身后，走到垃圾桶旁边，视网膜捕捉到他的呕吐物，系统判定同伴身体出现不适，且违反了公共卫生标准。根据学院基础社交伪装指南第3章第2节，在同伴出现生理不适时，应提供必要的清洁协助，以维持良好的伪装形象。我从口袋里拿出一包纸巾，抽出一张，递给林月。林月吐完了，虚弱地抬起头，看到我递过来的纸巾，他的眼睛亮了一下，仿佛抓住了救命稻草。念念，你在关心哥哥吗？他颤抖着手接过纸巾，声音里带着狂喜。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回答：保持同伴清洁符合基础社交礼仪规范，此行为属于程序预设的社交应对机制，不包含任何情感因素。林月脸上的狂喜瞬间冻结，他手里的纸巾掉在了地上，沾上了呕吐物的污渍。他看着我，看了很久很久。游乐园里欢快的音乐声在此刻显得无比讽刺。回家吧。他终于开口，声音疲惫的像是一个行将就木的老人。收到，执行返程指令。家里的气氛变得越来越压抑。为了让我有一个绝对安静和安全的环境，爸爸把家里所有的尖锐物品都收了起来。妈妈连走路都踮着脚尖，生怕发出一点声音惊扰到我。但意外还是发生了。那天晚上，我正在客厅里执行喝水的指令，手里端着一杯温水，正准备按照设定的频率分3次将水引进。角落里的扫地机器人突然启动了，那是3年前买的旧型号，不知怎么的，它突然触发了自动更新程序，系统重置后发出了出厂默认的语音播报：姐姐，我在这儿，开始清扫啦。那是智雅的声音，清脆甜美，带着那种标志性的让人毛骨悚然的温柔。在听到那个声音的瞬间，我手里的玻璃杯直直地坠落在地上，啪的一声脆响，玻璃碎片和水花四溅。我的大脑在0.01秒内拉响了最高级别的红色警报。智雅的声音在我的系统里等同于陷害、惩罚和无尽的黑暗。在学院里，只要智雅的模拟音频响起，就意味着我即将面临最严酷的考核。如果我不立刻做出绝对服从的防御姿态，就会被视为有攻击倾向，从而招致惩罚。我的身体比大脑更快做出了反应，我双手抱住头，将身体死死地蜷缩成一团，额头贴在冰冷的地板上。1314号没有违规，1314号绝对服从，请不要启动惩罚程序。我的声音撕裂了整个屋子，带着一种不属于人类的机械癫狂。楼上的门被猛地撞开，他们3个连滚带爬的从楼梯上冲了下来。他们冲到楼下，一眼就看到了跪在满地玻璃渣和鲜血中的我。妈妈看到我的瞬间，瞳孔骤缩，发出了一声能刺穿耳膜的尖叫。念念，你在干什么？快起来，快起来啊！那个机器已经走了，智雅已经被拆了。念念，你醒醒啊！爸爸终于反应过来，开始寻找声音的来源。他的目光最终落在了那个扫地机器人身上，他眼睛赤红，疯了一样冲向那个机器人。去死！机器人被踹飞，重重撞在了对面的墙上。他撞在墙上，瞬间4分5裂，刺耳的声音消失了，系统警报也随之解除。我停止了挣扎，重新恢复了静默姿态，端端正正地跪在满地的玻璃渣和鲜血中，等待下一个指令。妈妈抱着我，哭得脱力，直接晕了过去。爸爸跪在废墟里，捂着脸发出了绝望的哀嚎。日子一天天过去，哥哥想了办法转移我的注意力。哥哥买了一只金毛幼犬，想给我一点情感寄托。14岁之前，我求了他们整整3年，想养一只狗。可妈妈说狗掉毛不卫生，智雅也说害怕带毛的动物，这件事就彻底没了下文。现在这只毛茸茸的小家伙在客厅里欢快地跑着，它跑到我脚边，抬起头对着我发出稚嫩的叫声。哥哥抱着小狗，一步步走到了我的面前。念念，你看，这是你的狗，你给它起个名字好不好？我盯着眼前的小动物，系统开始自动检索信息，视网膜锁定目标，完成物种与威胁等级判定。不需要命名，代号犬只。小狗挣扎着从哥哥的手里挣脱了出来，小家伙跑到我的脚边，用脑袋蹭着我的裤脚。
他还伸出舌头，轻轻舔着我的鞋子，温热的触感传来。没有指令，我不能有任何动作。小狗见我没有反应，觉得无趣，开始四处跑动。它在客厅里跑来跑去，四处探索周围的环境。小狗突然停在地毯中间，做出了下蹲的姿势。它在地毯上留下了一泡黄色的尿液。妈妈端着装满水果的盘子从厨房走了出来，她一眼看到地毯上的污渍，瞬间停下了脚步，只是一个极轻微的皱眉与叹气，没有任何责备。我的视网膜捕捉到皱眉信号，系统瞬间触发应激。我摆出标准的静默姿势，鼻尖距离墙面仅1厘米。1314号请求进入静默状态反省。看到我的样子，妈妈手里的盘子开始往下滑落，陶瓷盘子摔在地上，发出刺耳的碎裂声响。妈妈的脸上写满了无法言说的绝望与崩溃。念念，你干什么？你别这样！妈妈没有生气，妈妈只是觉得地毯弄脏了不好洗。不怪你，是小狗尿的，你快过来坐下。他用尽全力想要把我从惩罚位置拉开，我像钉死的木桩，没有指令绝不挪动分毫。没有收到解除惩罚的指令，1314号不能离开惩罚区域。我给你指令，我给你指令，过来坐下，这是指令。收到解除指令，我立刻转身走向沙发。我在沙发前以标准姿势端正坐下。妈妈跪在地上擦尿液，一边擦一边放声大哭。小狗被哭声吓坏，蜷缩在沙发底下不停发抖。从那天之后，那只小狗被彻底送走了。哥哥终于明白，不可控因素都是我的应激炸弹。家里的生活彻底变成了一套死板的固定程序。起床，洗漱，换衣服。我收到指令，机械起身走向卫生间。8点整，我端坐餐桌前，等待进食指令。吃饭，喝牛奶。如果他忘了说咽下去，我会把食物含在嘴里，直到腮帮子发酸，直到他发现不对劲，哭着补上那句指令：咽下去，快咽下去。这样的程序化进食重复了一遍又一遍。有一次，他们试图停止给我下达进食指令，想看看在极度饥饿的情况下，生物的本能能不能战胜程序的设定。看着我一动不动，家人满脸担忧与绝望。家人在餐桌上摆满了我从前最爱吃的饭菜，他们坐在一旁，一言不发，只是静静看着我。我端正坐在椅子上，双手规矩地平放在膝盖，胃部开始分泌胃酸，肠道发出饥饿的轰鸣，血糖持续下降。我的视线开始变得模糊不清，即便饥饿难耐，我依旧没有任何自主动作。未经授权，禁止摄入能量。时间一点点流逝，就这样熬过了1天，又熬过了2天。第3天深夜，我的身体机能已经抵达极限，眼前骤然一黑，我彻底失去了视觉感知。我从椅子上直直栽倒，头部重重磕在地面。失去意识前，我听见妈妈撕心裂肺的尖叫，哥哥疯了一样拿出手机紧急拨打120，意识彻底陷入黑暗。我被紧急送往了医院。在医院醒来时，我插着氧气管，手打着营养液。妈妈趴在床边，眼睛肿得像核桃，紧抓我的手。吃饭，念念，以后每顿饭妈妈都给你指令，你吃饭好不好？妈妈求你了，别折磨自己了。我抬头看向天花板，惨白的灯光刺得视网膜发疼。收到，执行进食指令。妈妈听到我的回应，再也忍不住崩溃大哭。病房里只剩监护仪的轻响，满是压抑的绝望。长期的精神折磨和熬夜终于压垮了爸爸。在一个深夜，爸爸突发大面积心梗，倒在了书房里。救护车呼啸着把他拉走。经过5个小时的抢救，他被推进了 ICU，3天后才转入普通病房。病人情况稳定，可以转入普通病房了。林月在公司和医院之间两头跑，整个人瘦脱了相。妈妈每天在家里熬各种补汤，然后送到医院。那天下午，林月去公司处理紧急事务，妈妈回家熬汤。病房里只剩下我和爸爸。1314号在这里陪着爸爸，哪里也不许去。收到。我站在病床边，双手下垂，保持着标准的待机姿势。病房里很安静，只有心电监护仪发出规律的滴滴声。爸爸醒了，他戴着氧气面罩，脸色灰败。念念。我没有回答，这是称呼。过来一点，让爸爸看看你。我向前迈出2步，停在距离病床20厘米的地方。爸爸慢慢地颤抖着从被子里伸出一只手，他的手背上布满了输液留下的淤青和针眼。他想摸摸我的手，但抬到半空就失去了力气，无力地垂落在床沿上。我看着那只手，距离我的手只有不到10厘米的距离，但我没有去握住它。
没有握手的指令。爸爸看着我毫无波澜的眼睛，眼角缓缓滑落一滴浑浊的眼泪。念念啊，爸爸这次真的以为自己要死了，倒在书房地上的那一刻，爸爸脑子里想的全是你小时候的样子。小时候，我骑在爸爸脖子上，揪爸爸的头发。我静静地听着，大脑自动将这些话语归类为无意义的往事陈述，不予回应。如果爸爸真的死了，念念，你会为爸爸哭一次吗？就像以前你养的小金鱼死了，你哭了一整天那样。我的系统捕捉到了关键词：死、哭。我开始在数据库中搜索相关的应对程序。人类生命体征停止属于自然规律，不可逆转。1314号在改造过程中，泪腺及相关情感触发模块已被深度抑制。1314号没有配备流泪功能。如果您停止呼吸，我将根据程序设定，第一时间按下呼叫铃，通知医护人员处理遗体。病房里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心电监护仪上的线条突然出现了剧烈的波动，报警声急促地响了起来。爸爸大口大口地喘着气，他的眼睛死死地盯着我，眼泪像决堤的洪水一样涌出来。他的一只手紧紧抓着胸口的衣服，仿佛那里正遭受着万箭穿心的痛苦。报应，这是报应啊！医生和护士冲进病房，将我挤到一边，开始对爸爸进行紧急处理。准备除颤，肾上腺素 EMG 进推。我退到墙角，继续保持着待机姿势，看着医生们忙碌的背影，看着爸爸痛苦扭曲的脸，我的心率依然保持在每分钟65次，分毫不差。我已经尽力了，你们接受现实吧。他们不再试图强迫我恢复，他们不再找各种各样的心理医生，不再试图用旧物刺激我，不再对着我大吼大叫或者崩溃大哭。他们接受了现实，接受了他们的女儿林念已经死在了那个名为智能精英学院的地方。现在活在他们面前的只是一个披着林念外壳，代号为1314的机器。家里的生活形成了一种诡异的平衡，每天他们会像设定闹钟一样给我下达基础生活指令：洗脸、刷牙、吃饭，咽下去。我像一个精密的齿轮，在这个家里安静高效地运转。妈妈的头发已经全白了，她不再穿那些鲜艳的衣服，每天只穿着灰黑色的居家服。爸爸出院后身体大不如前，他辞去了公司的高管职务，每天在院子里种花。林月变得沉默寡言，他不再出去社交，每天除了工作就是待在家里。有时候周末的下午，林月会坐在客厅的沙发上，看着我站在窗前待机，他就那么看着我，一坐就是一整个下午，一句话也不说。家里变得异常干净，因为每天上午10点，妈妈会给我下达打扫卫生的指令。林念，打扫卫生。我会用绝对标准化的动作擦拭每一个角落，抹布折叠的角度、擦拭的力度、拖把移动的轨迹都经过了精确的计算。没有一粒灰尘能逃过我的眼睛，但这个家里也没有了一丝生气。在这个过程中，我的脑海里依然会不断循环播放学院的规则。你们的心必须像这块玻璃一样透明，没有任何隐藏的角落，任何一丝人类的污垢都会被彻底抹除。比如在叠被子时，我会想起，如果被角没有呈现完美的90度，就会被罚在冰水里浸泡3个小时。这些规则已经刻进了我的骨子里，成为了我维持生命运转的唯一逻辑。我不需要感情，不需要思考，不需要选择，我只需要服从。这是一种绝对的安全。又是一个冬天，这天下午，天空中飘起了雪花，起初只是细碎的雪沫，后来变成了鹅毛大雪，洋洋洒洒地落下来，很快就把院子里的常绿灌木盖上一层厚厚的白色。小时候，我最喜欢下雪，每次下雪，我都会兴奋地冲进院子里，堆雪人、打雪仗，把手冻得通红也不肯回屋。智雅说她怕冷，一吹风就会生病。于是妈妈让智雅站在有暖气的屋檐下看着。再后来，妈妈嫌我把雪踩得脏兮兮的带进屋里，就不许我再出去玩雪了。现在我站在客厅的落地窗前，没有指令，我只是处于静默待机状态，视线刚好落在窗外飘落的雪花上。视网膜捕捉到白色的反光，系统开始分析固态降水，主要成分为水，环境温度低于摄氏0度。客厅里开了暖气，温度保持在舒适的22度。妈妈从楼上走下来，她手里拿着一件厚厚的羊绒披肩。她走到我身边，看着我单薄的居家服，轻轻地将披肩披在我的肩膀上。她没有说穿上，因为她知道只要她不说，我就不会动。她已经习惯了这种单方面的照顾。披肩很软，带着妈妈身上淡淡的药皂香味，但因为我站得笔直，没有任何配合的动作，披肩的一角顺着我的肩膀滑落了一半，悬在半空中。妈妈没有像以前那样因为我缺乏反应而崩溃大哭，她只是默默地伸出手，帮我把滑落的披肩重新拉好，
在胸前打了一个结。他的动作很轻很慢，带着一种近乎虔诚的小心翼翼。做完这一切，他站在我旁边，顺着我的视线看向窗外的雪，玻璃上倒映着我们两个人的身影，一个满头白发、满脸沧桑的母亲和一个面无表情、如同雕塑般的女儿。念念，雪好看吗？这是一个疑问句。在过去的3年里，疑问句不属于有效指令。我无数次的用疑问句不属于有效指令来回答他，后来他就不问了。今天他也许只是自言自语，也许只是太累了，忘记了那个残酷的规则。他没有期待我的回答。问完这句话，他轻轻叹了口气，转过身，准备走向厨房去准备晚饭。我看着窗外白茫茫的一片，突然我感觉到脸颊上有一丝异样的触感，温热的、湿润的，顺着我的眼角缓缓滑落，流过脸颊，滴在我的手背上。成分：水，少量无机盐、蛋白质、溶菌酶。我抬起手，用指腹摸了一下手背上的那滴液体，这是什么？我的系统词库里没有检索到相关的情境定义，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后来我开始会说好或者不要。喝吗？好。他们用了整整1年的时间，一点点把那个破碎的灵念重新拼了起来。我生日那天，家里挂满了气球，桌子上摆了一个3层的蛋糕，上面写着祝我们的念念永远快乐。蜡烛点燃，他们3个看着我，眼里全是温柔的笑意。念念，生日快乐！我看着跳动的烛火，看着他们脸上的笑容，眼眶一热，眼泪掉了下来。这一次是开心的眼泪。我闭上眼睛，许了个愿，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天，我都只是灵念，不是1314号，不是谁眼里需要听话的乖女儿，只是我自己。